I'm waiting, love. Place your hand in mine, I'll take you to the stars. Oh, I'll show you love. 大家好，我们又见面啦。大家今天过得还好吗？今天的大众占卜题目是：断联中的他会想要对我说什么呢？台面上总共有3个选项，由左至右。静下心来，选择最有感觉的一组。如果还没有选择好的话，请先按下暂停。已经选择好的话，我们来继续往下看。今天宇宙透过塔罗牌中所想要带给予我们什么样的讯息呢？选到最左边第一组牌组的朋友，那么首先在验证牌的地方是你们目前在对于断联中的他，你们会想要说什么呢？好，洋洋来为大家抽第一张牌。好，这边的话，第一张牌我们所抽到的是宝剑皇后。哇，那看起来其实你们好像不太想跟这个人说话，或者说你们可能对于说目前心中所想这个人呢，你们可能有蛮多的怨言，或者说有蛮多的不开心，或者说会有很多比较偏向说是负面，或者是会有点指责的话想要对他说。或许现在你们应该说现在你们的心情上面可能本来在对说心中所想这个人的那种想要见面的这个想法的这个几率就是比较偏低一点，大概是50到60% 的左右的几率，因为有可能在你们过往的关系里面，你们付出了非常的多，然后你们为这个人，你们也牺牲掉很多让你们觉得非常重要的东西，或者是说失去了很多让你们觉得是人生中很重要的那个青春那些时间，或者是那些的金钱，结果后面对方所对待于你们的态度却是让你们会感到如此的灰心，那他后面所做的决定就会让你们感到是蛮不舒服的，或者说会让你们觉得对手这段关系自己是错付了一切。所以在目前的你们本身在想到这个人的时候，其实你们心情是蛮复杂的。你们其实在对于他这个人目前，你们可能会有一些祝福的想法，或者说你就觉得他过得好就好，你也不会想要太过于很多的苛责，或者说你可能也不会想要去要求太多，或者是你可能也没有太多的期待跟期望。那也是因为你这个人太善良了，对，那也是因为呢你心地善良的关系，所以宇宙其实他们也是蛮眷顾你，或者说其实也是蛮心疼你的。那在对于说这个人的话，目前你的心情当中，你其实还蛮就是如果说有机会的话，你其实不排斥啦，就是说你没有到很想见他，但是你本身是不排斥去见到他的这个事情。但是如果说真的你想跟他说话的话，你应该可能除了三字经想骂之外，你想要问他到底是为什么后面会他可能做一些的决定，你会想要问他真正原因，或说想要问他为什么，或者是说会有一些心里的话想要去质问他，或是你们可能会比较希望可以从他身上拿回属于你们一些的东西，或者说你会希望可以得到他的一些道歉，或者是可以得到他在对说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里面的忏悔。所以表示就是你自己本身在看待于这个人，或说面对说这段关系的话，其实因为你花了很长的时间来让自己能够去放下对于说这段关系中的一个执着，然后去放下在对于说这段关系里面你曾经所付出的种种付出的一切，因为你心里面相当的有点怨恨啊，你曾经有点怨恨过说为什么他这样对待你，或说为什么他要这样子方式去背叛你。那你其实一直来都对他很好，然后你也是为他着想，或是说你都站在他的角度去为他思考，结果他却是以德报怨的方式来去对待于你们这段关系，或说对待你这个人，那你就会觉得心里面很多的不平衡。所以其实对于你来说，你现在是还蛮不错，是你可以过好你自己的生活。那洋洋也希望说你可以继续的好下去。好，我们来看一下下一章你想要对他说的话。钱币骑士。
好，那这句话看来，其实在对于你来说，目前你在看待于这段应该说你想对他说的话，或者说你看待这段关系的话，你其实心里面还是多少会有一点想要，如果说可以的话，你会希望说可以跟他继续好下去，然后可以慢慢的去修补两之间的这段关系，这是第一种解释。那第二种其实就是你会愿意，如果说有机会的话，是可以跟他继续保持联系，然后就当朋友就好，就是说也不一定要在一起啦。因为前面第一个是修补关系嘛，那第二个就是只是纯粹当好朋友，就两之间其实算是还蛮有你会觉得还蛮有缘分。那你也其实也不太希望说就让两人之间的这段关系就这样子没了，你会觉得其实这件事情是真的还蛮可惜的。如果说可以的话，你会想要继续的去待在这个人身边，或者是说继续知道他的状况，然后两个之间就是互相的关心就可以了。就是说也不一定要到多么的好，或者说也不一定说两个之间的关系必须要到一个什么样的一个程度，就是你是抱持着一种顺其自然的想法去看待于这个人。好，那第三种解释就表示说，其实你会想告诉他说，老子老娘现在过得非常好，就算没有你我也觉得无所谓，或者说就算没有你我也是可以把自己照顾得很好。那你就是会希望说可以让你自己变得更有财富，或者说让你自己变得更特别，或者说让你自己在一个状态之下是能够不输给他的。你会希望说当你有一天真的在碰到他的时候，你想告诉他说，因为没有你我过得更好了，因为没有你我反而让我的生活过得更加顺畅，或者是说我反而赚了更多钱，或者是因为没有你我反而存到更多钱等等之类的。就是说你自己会就是第三种解释是你会有点倾向于说是你想要在他面前去证明，或者说去证实，因为没有他所以你的人生变得更好更棒更厉害，然后可以把自己照顾得非常好。好，那这话无论说是属于哪一种，那不管你们目前现在心态跟心情是如何，那很明显其实你们最想要就是让对方知道说，在一段关系里面，你们会想要让他知道，他没有你们是他的损失，他没有你们是他一定会后悔的地方，他没有你们一定会就是让你自己变得越来越好。那你想要在他面前去证明证实，那这想要的这个心情呢没有到很多啦，但只是如果说真的有机会碰到他的话，所以你们其实在本身想要去看他或者说找他这件事情，其实也是因为在日积月累都没有联络的这个情况之下慢慢去消磨，想要见他的心情慢慢的去让你自己是用一种不一样的心态去看待你们之间已经断联的这段关系。其实洋洋私心会觉得会比较像是一种比较健康的心态，因为毕竟人家跟你断联了，或者说两之间断联关系就是没有进展。那如果说你们一直把自己的情绪一直绑在那个漩涡之中的话，其实洋洋会觉得很可惜，也是很心疼，因为一定会有比他更好的人，或者是说跟他差不多的人。如果你们真的觉得他很棒的话，那一定会有跟他差不多的人会来到你们身边。其实洋洋一直相信，只要保持向善的心念，那不要过度的愚善，基本上老天爷都是一定会眷顾每一个人的。好，我们来看一下下一张牌。下一张牌黄这边所抽到的是钱币王牌。好，那钱币王牌就表示说，看来你们好像在对于说这段关系还是会有一点小小的期待，还是会希望说是能够跟对方，如果说有机会的话，会想要再跟他继续过往，或者是说继续的交流下去，或者说希望两件事可以维持在一个比较友好关系的状态之下。你们的宝剑皇后的理智去哪里了呢？那夏小琪这边都没有出现圣杯啦，所以还是觉得蛮放心的，就表示说其实你们目前看待说这段关系是一种真的是抱持在一个比较健康的状态，或者是说是真的抱持一个会希望关系中的两个人的状态是在一个比较稳定的情况，所以你其实心里面多少还是对说这个人这段关系有一定程度希望说是能够跟对方有互动有来往，或者是希望能够跟对方能够保持联络下去。然后最主要当出现王牌
就是说第一张牌的时候，就表示你们会想要让你们自己是以全新的姿态，或者说两之间相处的模式是以不一样的方式去跟对方相处，就是说会希望能够去跳脱原本在这段关系里面可能比较病态的，或者说比较是不公平的，或者是比较过度付出的这样的一个状态之中去走出来。所以呢，你们会希望说，当有一天真的可以碰得到他，你想告诉他说，如果说他愿意的话，你愿意敞开心胸，无条件的，或者是说不计较过往的，继续跟他相处下去。那如果说他不愿意的话，也没关系，你就会去过好你自己的生活。但是你心里面还是会期待着，希望说这段关系是有一个转圜的余地。所以这边看起来，其实选到这组的人呢，也会认为，可能有的人是真的还是想要继续等下去，那有的人是会想要过好自己的生活。不过最主要的话，你们不管是属于哪一种，就是很想要让对方知道，我应该说很想要去逼问对方，或者说你很想要去问对方一些你心里面很多的想法，或者说你会有点想要骂这个人，或者说会想要明确的去表达你们心里面中的感受。所以也或许是因为在你们断联的这段期间，反而让你们的个性更加的成长，或者是说反而让你们在对于自己所想要的感情，或者说不愿意接受自己感情的人，你们付出已久的，已经付诸于流水的一段感情，你们还是会用一种包容的心态，然后成长的心态，慈悲的心态看待于说这个人这段关系。好，那如果说这边以上的验证牌是有符合到的话，或者说让你们觉得有所共鸣的话，我们来继续往下看。我们来看到选到最左边第一组牌组的朋友，那我们来继续往下看，断联中的他会想要和你们说什么呢？好，那这次的话，我们就先以字卡的方式，应该说以字卡为第一张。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他现在最想要和你说的话是什么呢？我们来一起看一下哈。好，这句话一样说，为大家抽到的第一张是：我相信爱能照亮你的黑夜。好，那我们来看看说是什么样的字卡，应该说这个字卡为什么他心里面会想要对你们说出这样的一个话。好，一样调个位置，把它放在这里好了。好，那一样的为大家抽第一张的塔罗牌，我们一起用塔罗牌方式为大家做解析。好的，那这里的话所抽到的是宝剑侍。那宝剑侍的话就代表着说，很有可能在他过往的生活当中，他本来其实也真的不太会去信任任何人，或是他在对于说和任何人相处上面的话，他也不会那么轻易的把他的真心交给任何人，或者是说他也不太愿意对别人多好，就是他在和每个人相处的过程里面是都会有保持着一个相当程度的距离，或者是说会让人感觉到这个人其实对自己是比较有一点敌意的感觉。那他在跟你过往的相处的过程里面，也是因为或许你的开朗的乐观，或者是说你的积极的态度，或者是说你们俩之间的气性非常的气性非常的相合，所以呢就会让他逐渐对你产生有一种依赖的感觉，或者是说逐渐的会对你卸下心防。那这样随着你们俩之间渐渐认识之后，他也发现到说，原来你的外表跟你的内在其实有一个蛮大的落差。你的外表无论是如何，或者说你的外在个性是无论如何，可是你的内在确实就跟他一样，是需要有人可以照顾着了你，或者是说会希望有人可以去照亮你心里面的最孤独的那个黑暗，或者是说非常痛苦的那样的一个状态。所以呢就代表说，其实他就算真的已经跟你没有断联的这个应该说跟你已经断联，或者说没有跟你任何联络的这个情况之下，其实只要当他想到你其实总是一个人的时候，或者是说你其实也是因为两间断联之后，你一定心里面很难受很难过，他其实对于你也很多的舍不得，他心里面也更加希望，如果说是我真的没办法待在你身边，我真的没办法给你幸福，但是我希望有人可以代替我陪伴着你，希望有人能够代替我给予你爱。那
无论说在过往的相处里面，你们用什么样的态度、什么样的方式去对于这个人，但是这个人他有，因为他可能就是对于说人性的洞悉蛮清楚，或者说他真的当初是蛮在意你、在乎你的，所以呢，他会认为像你这样的个性，其实真的会需要有人可以对你好，或者说真的需要有人是能够为了你而应该说照顾你，然后对你付出，然后让你能够去相信这个世界。那演员会认为啊，其实看起来好像仿佛你心中所想的那个人，他心里面反而有更多的爱，然后反而比你更相信这个世界。那不晓得说是不是因为在过往你们俩之间相处的过程里面，你总是用一种比较不安的姿态，或者是说你不太相信这个世界，或者是说你有点太过度表现出很在乎他的样子，所以有时候他会觉得你闷闷不乐，或者说有时候觉得你好像缺乏别人的关心，缺乏别人的爱的时候，你的态度上面就会显得非常的阴沉阴暗，或者说会显得对说这个世界是缺乏着所谓的信心，然后他却心里面也是非常的担心跟担忧你的这样的一个状况。所以呢，意味着这个人他真的心里面很在意你这个人，或者是说他在对于说你们之间的这段关系里面，他就算真的已经没有跟你有任何的联系了，其实他心里面经常是会容易想起你这个人，会想起你们这段关系，并且他也会为你做担心。所以他多么希望说有人可以把你从这个玻璃罩，有没有把这个罩子给拿起来，让你可以获得心灵上的一个自由。他希望说你不要再总是待在一个自我的想象空间之中，或者是说他希望你可以多相信这个世界，其实这世界有许多的东西，或者说许多的人事物是值得你去更加的探索。所以表示其实洋洋会认为这个人他心里面是真的蛮在乎你们这个人的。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下一张塔罗牌的部分。好，那在我们这边所抽到的是女祭司，对。好，那这边的话呢，其实就意味着说，他会认为其实你心里面是有非常多爱的人，或者说他会认为其实在你的心里面，是非常需要有人照顾你，然后或者是说给你关怀。其实他会认为你这个人虽然表面上看起来好像对于这个世界是不相信的，或者说其实你对于身边的人，你的表现应该说你的付出上面会比较吝啬一点，或者说你比较没有那么多的情感愿意对这个世界，或者说对于这个人，或者说对你身边的人表现出更有耐心，或者是说表现出你很需要人照顾的样子。但是他会认为其实上天是眷顾你的，或者说其实你身上是非常有魅力的，所以他其实会想跟你说，你这个人是值得被别人爱的，你这人是值得受到别人的尊敬，受到别人的敬仰，受到别人的照顾，受到别人的祝福。那他也会认为呢，其实只要当你愿意去相信这世界，相信你自己的时候，你本身所散发出来的魅力是会让人想要去更加靠近的。所以另外解释，它也代表说，他认为你其实应该是不缺乏所谓的追求者，或者说他觉得你应该是不缺乏别人对你好，只是你不太愿意打开你的心，或者说你不太愿意面对说这世界。那这时候我们可以换另外一个角度来讲，就表示在过往的感情里面，是不是这个人他对于你的感觉，说跟你相处过程里面，他表现出来的态度是对于你这个人是还好，或者说他没有仿佛应该说对你来说好像没有到感觉那么喜欢你，或者说他可能曾经有拒绝过你，或者说他曾经有跟你讲过说我对于你其实我没有喜欢上之类的这些话。如果说他真的有讲出来，或者是说他真的有对你表达过这些的意思的话，那另外程度就表示会比较倾向于说，他就把你当成是一个非常要好的朋友，然后他也是非常的相信你这个人是能够获得属于你的爱情，或者说你是真的值得被别人给拥有爱的，所以他会觉得你这人其实非常有魅力，那你只要相信你自己就可以得到你所想要的爱。所以你看有更加符合我相信爱能照亮你的黑夜。但是他也会认为当你黑夜之中看见了光明之后，你就会变成是那一种值得应该是说能够给别人爱，然后也能去照亮别人的那一道光芒。好，我们来看一下下一张。
下上话我们这边所抽到的是圣杯九。好，那圣杯九就代表说，他会认为在对于你们俩之间，或者说对于你的感觉，对于你之间的关系，他认为说，其实，就算你没有他，那你的生活依然可以过得很好。然后他也会认为，就算你的生活中你是跟别人不一样的，但是其实很多的人都愿意用不一样的，应该说用他们的角度，或者说愿意敞开胸怀去拥抱你，或者是说去接受你。所以有的时候他会认为你的状态不好，或者是说你的孤僻，或者是你觉得身边的人不了解你，或是他会认为如果你在觉得你与这个世界格格不入的原因是你不太愿意去相信这个世界。如果说当你愿意去相信这个世界的话，那你会发现到说，其实在这个世界当中有属于你的一片天空，或者是说会有属于你的一个世界，或者是说会有属于那些真正愿意爱你，或者说能够让你去相信的人，只要你愿意去迈出你的脚步，只要你愿意给予他们更多的信任。所以有时候他真的会认为说，你的难过，你的不安，或者说你对于说这个世界失望的话，只是因为你没有用一个对的角度去看待于说这个世界，或者说看待于你身边的人，或者是说你容易让你自己固步自封，不太愿意去相信你身边的人。然后再来就是他也会认为在你们两人之间的关系里面，有的就是虽然已经断联了，但看起来其实这个人他蛮常会去想起你们的，也会去常常为你的生活祈祷，也是蛮常会想到你关于说，你现在过得好不好，或者说你现在的人的状况是如何，然后你现在是身边已经有人陪了，但是他觉得应该说他心里会这么想，并不是在说他希望能够去挽回你，而是希望说你可以在没有他的这个状况之下，生活是能够过得如鱼得水，或者说是能够过得越来越好，或者说是能够更加的对说你自己的生活负责任，会能够拥有幸福，就是不会再把很多的事情专注于在他这个人身上。那因为这边的应该说女帝牌皇后牌蛮特别的，其实它有点像是说，如果说你们真的是在问属于同性啊，或者说性向同之间的人的话，就跟你们同样性向的人的话，那其实看起来这个人他在对你的感觉会更加的倾向于说他没有那么喜欢你，就是对于你的感觉真的还好，就是普通，就是偏向于朋友。那如果说你不知道对方的性向的话，那就是其实对方他喜欢异性的几率是比较高的，是没有那么一定要，就是他不太会去接受关于同性之间的这一份的感情跟情感。就是如果说在你不知道对方的状况之下，不知道对方的情感，那如果说你知道对方的性向的话，那如果说他真的是跟你一样说喜欢同性，那表示其实他在对于说你的感觉真的就是朋友，所以他在对你就是不会因为断联之后就是有那么多的情绪，就是比较偏向于说是希望你可以过得好就好了，然后他也希望说你可以赶快交个另外一半，他心里是这么想。然后再就是不管你们是属于任何的性向，异性同性也好，反正这个人是心里面呢就是会希望说你们的感情的生活是能够赶快的放下他，是赶快能够去遇见找到专属于你们的幸福。其实在这里针对说我相信爱能照亮你的黑夜的这3张塔罗牌的意思。好，没关系，我们来看一下第2趴，看会不会有更多的讯息是他想要对你们说的话。好，那妍妍来为大家抽第2张。第2张这边我们所抽到的是为生活奔波。好，为生活奔波的话，这边洋洋会认为说大概会有2种意思，一个是他可能因为生活的关系，然后现实的状况，或者说他也必须要为他的财富负责任跟努力，所以呢他其实没有办法花太多的心思去想到关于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或者是说他比较没有那么
希望说一定要跟你恢复联络，就是因为他其实现在生活有他自己必须要去忙碌的事情。那第二种含义就表示说，在对于你他对于你的想法的话，就可能你现在为了生活奔波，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你们本身是很注重自己的事业，或者说很在意金钱，每个都很在意钱，他只是觉得你可能比他更在意钱，就是两个人就是在他跟钱之间相比，你会后续的话，你可能有点太过表现出很在意钱，好，或者是说他会认为你可能在对于生活的状况可能比较忙碌，或者是说比较没有那么的好，并没有如同他心中所想的那么好，所以呢，他会担心你说是不是其实也是为了生活而奔波。大家会有这几种意思，他会如果说是他想到你为了生活而奔波的话，他心里面其实会有点希望说，你也可以照顾好你自己的这个想法比较多。好，我们来看一下下一张，就是关于塔罗牌部分，要如何给予你们这张牌什么样的一个解释呢？看塔罗牌什么样的补充讯息可以给予你们。好，那这边的话所抽到的是剑5。好，那这边的话剑5剑6就是表示说，其实在对于说你们俩之间的这一段关系来看的话，以他的角度来说，他会希望你们之间的关系，其实在对于如果说真的像现在已经断联的话，他蛮希望你可以放下，或者是说他蛮希望你能够好好的去过你自己想过的生活，你能够去过你觉得最好的人生。他希望你不要再那么在意两个人之间的这段关系，或者说是已经没有办法挽回的这个局面。两人之间的关系的话，在对于已经没有可能性的这个部分，希望说你不要再一直把自己的情绪待在那个里面，或者说把这个情绪一直停留在那个状态之下。那他会心里面很担心说，你其实有的时候情绪上来，就是在过往相处里面，你的情绪来的时候，或者说你比较负面，或是说比较伤心难过的时候，或许是因为你对于说生活中的压力，所以他也会担心，就算两之间已经断联了，或者说分手没有联络，他心里面还是会比较担心说，你是不是会经常为了生活而压力，然后感觉那么不好，或者是说对于说生活中很多的事情，你失去了很多的耐心，或者是说你失去了对于自己很在意生活中品质，或者说生活中情绪的部分。他不希望说你是因为自己的生活不好，或者说自己的工作状况不佳，然后就把你自己心情给绑住。因为只要当你的状态，因为以他的角度来说，他会想跟你说，就是当你的状态不好的时候，其实你会把很多事情都想得非常的糟糕，你会把很多的事情都想得往最负面那方面去想，然后你会自己困在那个情绪的漩涡之中，所以他心里面真的有非常多的不舍，然后他心里面也是有非常多他不希望看见你变成这个的样子。所以也可以换一个角度说，表示这个人他本身在对于你的想法的话，他会非常的担心到你的情绪，或者是说他也会考量到关于你的生活状态，或者说你的人生当中会不会因为某一些事情来去影响到你的身心灵健康的状况。那最主要就是他会认为啦，你这个人当遇到事情，或者说当你遇到觉得比较负面的时候，真的很容易会因为一些个人的私人的情绪，或者说因为一些个人的不太好的状态，那就会容易对说身边的人事物呢产生出很多比较不友善的态度。对，他会对说这样的状况会蛮担心你的，但是他看起来没有讨厌你了，他看起来也是知道说你是不是也是有一部分是因为他的关系而感觉到很难过。如果说你们都还是有在彼此的动态之中，或者说还是看得到彼此的话，那就表示其实对方的时候还是会认为你会不会因为我悲伤难过。但是他这么想的时候，他就不会觉得很对不起，他只是会希望说你赶快振作吧，就没有到说好像我对不起你，那我要挽回你，没有，他也不会想说对你更好，他是觉得说希望你可以赶快好起来，就是心中里面去祈祷对于你的这样的一个想法而已。好，然后再来我们这边所抽到的是钱币骑士。好，那钱币骑士代表说其实好像更加明显啦，比方说其实他会认为你
是一个真的蛮在意自己工作事业的成果成效，或者是说生活中你的品质的状况。那不晓得说是不是曾经你们相处的过程里面，你真的对于两个之间的关系，因为没有钱或者说工作不好，然后而看不到未来这件事，你可能感觉到非常的担忧，或者是说你心里面一直都很挂心。那如果说你本来工作就一直很顺的话，或者说很平的话，他会认为你可能蛮在意钱的，或者说蛮在意自己的经济状况，然后会容易去忽略掉让你应该说你觉得很重要的东西。那他有时候会认为你可能比较有点偏向于说金钱是那么最高至上主义的人吗？他会有时候会有这方面的想法，但是也不会闹那么多啦。然后他有时候也会蛮担心说你会不会过劳而怎么样？你看这个女人她有点像是怀孕有没有？然后摸着这个不知道是什么那个是什么东西，反正就主要是摸着钱币。所以比方说他有时候会怕说你会有时候真的会过劳，或者说有时候是真的会因为你太想要在工作上表现，或者说你太想要渴望在事业中是能够得到有所成就，而去忽略了你的身体本身的健康状况，或者说你会忽略了本身你在自己的生活中所必须要去面对到的一些的责任。对，就是有时候会因为自己个人的情绪、个人的私人状况，而导致于说让你去忽略了一些比你其他更重要的东西。他会觉得有时候你真的太爱赚钱了，不知道为什么这一组是真的很爱赚钱吗？还是说你们真的很在意钱？你会看齐这个人，他会觉得你有点在意太过头了。对，好，我们来看一下第3张的塔罗牌的补充的讯息是什么。好，那在我们这边所抽到的是钱币6，哇，又是钱币耶。好，那钱币6呢，这边就意味着说，表示呢，他会认为有的时候你可能太喜欢跟别人，或者说跟着同事互动啊，或者说你会一直跟着同事去做交流，或者说你可能会为了钱然后去做一些很多你可能本身也不太愿意或者说不太想要的事情。那如果说我们本身就是有在做直销的话，其实他心里面是有点抗拒这件事的，然后他也会认为其实他对于你做直销这件事情他会没有那么的看好啦。就是如果说你们真的当初认识他是做直销的这件事情的话，好，那如果说是非直销，然后就是其他的行业的话，那就有时候他会认为你可能跟你的同事聚在一起的时间太多，或者说你有时候可能会跟你同事相处的过程，或者你工作上的一个状况的那些情绪，你会带给他，你会让他感受到你是一个情绪会带着走的人，并不是会那种放下的人。所以呢，他应该说他会担心你很容易会因为工作上的一个情况，而去让你错失掉那一些真正去在乎你的人，或者说那一些真正为你好的人。因为有时候他认为一个人真的再怎么爱赚钱，但是钱是带不走的，钱就是会留在这个世界上。所以呢，他会比较希望说你可以多花一点点的时间，或者说你可以多开阔一点的心胸，去看一下其实生活中会有比钱更重要的东西。然后再就他也希望说你可以稍微适当的让自己比较放松，不要再总是为了生活而奔波，然后让你的身心灵状况那么的不健康，然后总是一直跟你的同事啊或者说朋友一直到处去聚餐。有的时候一些不必要聚餐，或者说不必要的那种同事之间的相处，未必能够为你的生活带来更好的帮助。好，这是在第2趴的部分。那看起来其实你心中所想这个人呢，他心里面就真的很在意你，对，很在意你的身心灵的状况，主要是身体状况啦，看起来他真的是非常的在乎。好，我们来看一下下一张。下一张号这边所抽到的是重逢是缘分。好，那当抽到重逢是缘分的话，杨洋会比较认为说，有可能对他来讲，他其实不排斥跟你重逢，不排斥跟你相遇，或者说你们可能快要见面了，有可能。那不管你们是哪一种，他会认为其实如果说有一天能够相遇的话，能够破镜重圆的话，他会认为这是一个缘分。那他也是不排斥跟你相处在一起，所以也希望说你们可以多给彼此一点的机会。
好，我们来看一下给你们的塔罗牌的讯息补充是什么呢？好，那这样的话我们所抽到，哇，这个要打马赛克诶，然后原来想一下怎么那个。那当我们抽到这张牌的话，其实就代表说，在你们俩之间的这一段关系里面呢，他其实会认为你应该是一个心胸很开阔，或者是说你是能够去接触，或者说能够去，你是很向往这世界上的自由，或者说很向往这个世界上的美好。那他也会认为两个人之间的缘分，虽然现在是断联的这个状况，但是如果说有一天在一种意外的巧合相遇之下，他是会愿意跟你互动，他会愿意用一种新的姿态或者说不一样的方式来跟你相处，他并不会去在乎到你们以前到底有多尴尬，或者是说并不会去想到说过往的状况是有多糟，而就不愿意跟你互动。所以最主要是他还是会认为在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里面，其实真的还是蛮有缘分的，但这个缘分时机点到底到了没，或者说这个缘分到底是如何，他认为就全凭要看命运的安排，他也不想要太过于去主动经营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或者说他也不太愿意，也不太想要让这段关系有时候会有可能变质的这样的一个情况。好，我们看一下下一张。下一张画这边所抽到的是权杖九，抽很多九已经抽两张九了。好，那权杖九呢，就代表说他会认为你可能心里面真的很需要有一个人去安慰你，或者说你真的很需要有一个人去照顾你，很需要有一个人是陪在你们的身边。那也会希望说，你如果说真的遇到一个真的适合你的人的话，那他也会希望你能够去接受那一个人，但他也觉得你不一定要去接受他。他认为两个人之间的这段关系，有的时候未必是真的一定要有一个结果啦。对，他认为其实在你们俩这段关系里面，他曾经所带给予你的力量，跟你曾经所带给予他的温暖，他都希望说两之间是能够用各自的方式去延续下去，去对待另外一个人好。然后他现在其实心里面没有那么的想要跟你有一些太过于亲密上的互动，或者说他也不会想要跟你有太多亲密上的举动，或者是说亲密上的一个来往。他其实现在心里面应该是有人啦，或者是说他现在其实是有很多的专注，事情会放在他自己觉得应该要专注的这个地方上，并不会因为想要跟你有什么样的关系，或者是说因为想念你，或者说因为你可能想要延续这段感情，然后就来找你，或者说来对你好。他希望说你能够去放下对说两人之间这段关系中的一个执着。那两人之间真的有一天如果说重逢的话，他相信那个真的是缘分，或者说他也相信两人之间互动上面其实应该会还不错，但是也希望能够各自安好，能够各自找到一个属于自己在人生之中的一个动力，或者是说能够找到自己在关系里面真正所想要的那一种感情的模式。他会认为其实你是非常能够带给予人温暖，或者说你真的是能够帮助身边的人，但是就是有的时候你真的或许太过于执着在于你可能不适合自己的人事物上面，那就也容易会让你失去了很多真正是属于你的那一些的东西。他会觉得其实这个部分是真的还蛮可惜的。对啊，好，我们来看一下下一张。下一张黄真所抽到的是好宝剑二。好，那这边的宝剑二的话，就代表着说，他会觉得两人之间的缘分，其实也是在于说，真的会断联的话，也是有缘分上面的原因。他希望说你不要再那么执着，不要再那么的不太愿意去放下，在对于说这段感情里面，这段关系之中，你可能非常在意的那些的东西。他相信你应该是有在意的某一些点，所以才会一直总是把这些情绪绑架在你的生活之中。对，
那我们就是到时候再给予性向双、性向同的好了，就是说看看你们心中所想的那个人，他会认为你们俩之间是不是，应该说他曾经到底有没有喜欢过你？因为给性向同、性向双，我们来看一下到底曾经对方有没有喜欢过你。因为两人会觉得，其实这个人他看起来真的对你真的还蛮好，然后他总是会一直想到你，希望你可以过得更好。所以我们就来看一下，说他到底曾经真的有没有喜欢过你，就算只有1秒钟也好，好不好？那如果说是给会员的讯息的话，我们来看看说他有没有会因为在你们俩之间断联之后的这个中间过往里面，就断联这段过程里面，他有没有对你产生一种喜欢的感觉？对，一个性向双、性向同是曾经你们相处的时候，他有没有喜欢过你？那会员的话，就是来看看说断联这段期间，他有没有觉得他喜欢上你了？因为目前看起来，其实这个人他算是已经放下这段关系，他已经对说这段关系中的相处的方式、相处的模式，他没有再那么的执着，他反而会认为缘分结束了，那也没办法回到过去，没办法回到过往，但是又会觉得，如果说能够再次的相遇，或者说能够再次的相逢的时候，他也会愿意跟你互动，跟你相处。所以有人会认为说，可能你们这段关系里面本身应该是还存在着有一段的感情在，应该说有一丝丝的情感在里面，然后这情感应该是对方曾经是没有告诉过你们的。那但如果说你们曾经是交往过的人的话，那理所当然，其实对方你们比较看是到底对方有没有因为断联之后更爱你这件事情。对，要不然基本上如果说性向同、性向双的主题的话，可能就有点不太适合这样的一个情况。但是没有关系，我们其实各种讯息都可以参考看看，或许可以找到更多符合你们的元素。好，那么希望以上的讯息呢是对你们有所帮助，或者说让你们有所共鸣。那如果可以的话，请记得帮洋洋订阅、按赞、留言、分享、开启小铃铛。那如果说有需要预约个人付费占卜的朋友，在影片左上方有洋洋的联系方式。那如果说是会员的朋友，记得要登录你们的账号去看一下专属于给予你们会员完整补充的讯息。我们就下次再见咯，拜拜。选到中间第2组牌组的朋友，那么在验证牌的地方是你们目前想要对你心中所想的那个人说什么呢？好，洋洋来为大家抽第1张牌。好，第1张牌好像说抽到的是钱币5。好，那钱币的话看起来你们很想要告诉他说你们现在到底过得有多累，有多辛苦，然后可能因为在失去了他之后的这一段期间里面，你们可能心中真的产生了一些比较怨恨、怨念，或者是在对说这段关系很多不舍的感觉，所以你们会蛮希望是能够让对方知道，或者说可以跟对方说明白。那对你们来讲的话，其实现在你们的状态会有点像是可能刚断联的人比较多，然后或者是说可能还在对说这段关系是有一定程度上的期待的人也是有的，表示目前的你们呢，在看待说关系的话，你们会认为，如果说当自己跟对方讲了，或者说跟对方说你们目前的情况的话，对方他可能会心软，或者说他可能会对你舍不得，或者是说他可能会对于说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会有更多的期待，或者说更多的期许。所以那表示你在本身看待于这个人的话，你还是会想要如果可以的话，你会想要再继续的跟他延续下去，然后你可能会想要得到对方的一些的安慰，或者说可以得到对方在对于你的提升，对于你的好感，或者说对于你的怜悯之心。那也是因为你自己或许会觉得自己曾经为了他，你付出了所有的种种，他应该是懂得感恩，他应该是懂得会为了你，然后会心疼你，所以你本身在对说这段关系，你还是依然抱持一个比较高度的期待，或者是说依然还是抱持着一个很有希望的这样的一个想法。那当然现实层面中来看的话，洋洋是无法确定说对方到底会是不是真的如同你这么想的，因为我们现在目前是在看验证牌的地方。那你本身在面对这个人，你曾经应该真的花了非常多的钱了，然后说你可能为对方付出非常多的时间，或者说你失去了很多
让你觉得是非常好的那些机会，所以在为了这段关系中，你们付出了种种，错失了一切，你们会认为目前来看啦，你会觉得其实这一切都是值得的。这刚好跟第一组不太一样，第一组是觉得自己是错付了，那这一组的你们会觉得是蛮值得的，因为你们还是依然对说这个人这段关系是抱持着一个很觉得是还蛮有希望的这个想法。那当然现实层面状况我们就不太清楚，然后你可能会以一种你们过往相处的回忆里面，或者是说你们过往相处的他所对待你的态度，所给予你的一些的反应跟回馈，你会认为对方一定不会抛弃你。可是以你的心态来说的话，也会认为你们其实心里面还是多少有一点担心跟担忧，会害怕说会不会如同你们心中所想的那个样子，但你们目前心里面是不太确定。那你们还是会往比较正面的方向去想，比较是正向的方向去看，可是心里面其实有一点明白，或者说心里面其实有一点谱，会担心会如同你心中所想，其实他对你好像真的还好，或者说其他可能真的就不会回来，或者是说他可能真的就不会回到你们的身边，但是你会想要告诉他说，其实不管你发生什么事，我都会一直在你的身边，我都会一直想要陪伴着你们，陪伴着你，就是你可能会比较想要让对方知道你想要对他讲出的这一些的话。好，然后再来我们说抽到的是权杖侍者，所以就更加的意味说你本身在对于说这段关系，你真的还是有抱持一定程度上的期待，或者说你还是会蛮希望跟对方之间的互动是有机会，是有可能，是能够再一次的恢复联络、恢复交流，或者说是能够再一次的有所来往。面对说这段关系，你其实不奢望是可以得到对方的关注，得到对方的关爱，得到对方所对于你的喜欢，但是你会认为对方，你心里会期待说，如果说真的恢复联络的话，你还是会想要希望跟对方的互动上面是比较良好的，或者说两之间是可以比较有互动的。那你在面对他，你会希望说可以跟他讲，或者是说让他知道说，其实你一直都在等着他愿意回到你们的身边，或者说等着他愿意来找你们，愿意等着他是迟早有一天是会回到你们之间的这段关系。所以目前的你们在看待说这个人，面对说这段关系，你总是抱持着比较正面想法，或者说积极的心态，或者是说默默的等待，所以你们也是在找个最好的时机点去如何跟这个人之间的关系是有突破的可能性。所以那目前看起来呢，你们心里面一直常常啦，在晚上的时候，或者说一个人的时候，会感觉到很多的不安，或者是说跟这人断联之后，其实你的专注力整个是有下降的，整个人的状态是事实上跟以前相比的话，是真的差距还蛮大，然后差距还蛮多，是比较不晓得说自己到底应该要如何或者说什么样的方式去面对于两人之间目前现在的这个状态的关系的情形。那以你的心情来说的话，你还是会继续想要用一种包容的心态去面对它，或者是说你还是愿意用一种比较不同的角度，然后宽阔的心态去对于两个人之间的这一段的关系。所以看起来其实你本身在面对这个人这段关系，你其实上还没有放下，你很想告诉他说，其实我等你等得很苦，我其实想见你想很久了，或者说我其实都一直等着你愿意回来找我之类的这些的想法。好，我们来看一下下一张。下一张画这边所抽到的是钱币国王。好，钱币国王，那看似乎在你们断联的这段期间，你其实非常的努力在你自己的工作，或者说你非常的努力呢，在你自己的目前的生活，或者是你的职业，所以你希望说可以让他明白，如果说他有一天真的愿意回来找你们之间的这段关系的话，你会愿意给他更多让人觉得很羡慕的照顾，或者是说很羡慕的相处的方式，你会希望能够给他好的生活，然后可以给他好的照顾生活，还有
物质上面的资助，或者是在给他一个更长久、更长远的陪伴。所以呢，现在的你们已经算是用一种比较不一样的心态去面对于这段关系，或者说面对于这个人，只是你们就是一直在等着说要什么时候才有可能才会有办法让关系是可以恢复联系，让原本已经断联的状态是能够获得改善，然后是能够获得更多帮助。其实洋会认为，其实在选到这组的你们可能会想说，跟这个人之间的缘分是真的还蛮深的，或者是说对于说这个人的话，你因为对于一直以来的相处的回忆，你已经感觉到非常的珍惜在意，所以其实过往的回忆里面一直都成为了你一直愿意去等待他的这样子的动力。对，也要想一下到底要怎么讲才好。好，那反正就是这个动力呢，也成为你想要继续等待下去的这段关系之中的这个想法，或者是说这个的原因，想要去透过这样的方式去明白了解到，你也会认为啦，有的人会认为说，或许是老天爷在对于你的考验，会认为如果说断联这段期间你能够继续的坚持下去，再次回到对方身边的话，对方是一定能够给予你还不错的回应，或者是说是可以往你所想要的那个方向那个方式走。这是你目前会认为说可能是一个上天或者说老天爷或者说你的信仰所对于你的这些的考验，所以你其实心里面会很期待跟这人之间互动。那当有一天真的恢复联络的话，你会愿意洋会认为有点卑微，也就是可能会有一种比较以卑微的角色、卑微的姿态待在他身边。只要是能够待在他身边，你什么都 OK； 只要是能够得到他的消息，你都没问题；只要是能够关心着他的生活，能够照顾他好，那你这些一切你都觉得无所谓，没有关系，你都愿意去等看看，愿意去付出看看，或者是说愿意默默的守护他一辈子。只能说选到这个你们呢，其实有点痴情跟痴心，所以你想要透过你的行动，或者说等待这段期间去让他在有一天他回来的时候，你想要跟他讲说，你能够证明，就是已经等待这段期间，你能够证明你的心意，你对说他的好感。杨会觉得这组人们有点太痴情了。好，那的话呢，以上选到这组牌组的讯息。那这边的话，如果说验证牌是有符合，或者说让你们觉得有所共鸣的话，我们来继续往下看。我们来看到选到第二组中间牌组的朋友，那我们来看看说你心中所想的那个断联中的他想要对你们说什么呢？那洋来为大家抽第一张的字卡。好，第一张字卡号这边所抽到的是对不起倒了。好，对不起，为什么他会这么想要跟你们道歉，会想要和你们说对不起呢？是因为你们曾经付出太多钱了吗？所以他觉得很对不起你们，还是说你们真的付出太多时间跟青春，他觉得自己离开你是一种很懊悔或者说人神共愤的事呢？好，没关系，我们来看一下塔罗牌所对于对不起这一句话的解释是什么。好，这边话所抽到的第一张是权杖四。好，那权杖四的话，洋会认为可能会有几种解释。第一个是，如果说在你们原本真的很喜欢这个人，然后你为了他真的付出很多的事，你为他也做了很多，那后面的话，如果说你们真的不知道他到底有没有喜欢的人，或者说喜欢的对象，那有可能是现在他想告诉你说他很抱歉，他没办法给予你们未来，或者说他没办法承诺你们在这一段关系里面你们所想要的一个缘分。因为呢，很有可能他这个人目前现在有很高的几率是已经有另外一半，或者说是有其他的对象，或者说已经有交往中的人，或者说是已经有让他想要去守护的人。
所以因此他在对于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的话，他会认为其实自己是有点对不起于你，或者是说他认为其实自己是没有办法给予你在这段关系里面你们真正所想要的那个承诺。然后第二种解释就是他会认为自己曾经的过往跟你相处里面，他耽误了你太多，从你身上拿到了太多，结果就是你成就了他的一切，结果你现在可能状况不好，或者是说没有办法给予你所想要的，结果你成就了他，所以现在当他生活过得越来越好，或者说当他现在得到他所想要的一切的时候，他反而会认为其实自己也是有点愧对于你，不应该曾经利用你，或者说不应该曾经为了你们两个人之间的应该说为了他自己，然后去利用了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之中，你曾经所为他做的一切，你为他掏心掏肺，或者说你为了他想尽各种方式，只为了帮助他，然后他也有觉得过往他其实有点把很多的事情夸大其词，或者是说就是他有点太过于加油添醋，所以反而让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变得那么的尴尬，或者说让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其实本来不会到那么差，可就是因为他自己的原因跟关系，所以导致于说让你真的变得不是那么的好，或者说真的是利用了你的这样的一个状况，所以其实他心中真的有很多的懊悔的感觉。对，那其实看起来现在状况真的应该还蛮不错的，所以他就会没有那么的积极，或者说没有那么想要的去回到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就是他真的利用了你，也会有这种的感觉啦。因为权杖四本身是一张还不错的牌啊，到底为什么要配上个对不起，对不对？好，我们来看一下补充牌的第3张啊，这也是第2张。第2张号这边抽到的是钱币国王。那钱币王真的他真的觉得自己曾经过往真的做了很多对不起于你们的事情，或者是说他觉得自己曾经不应该去强迫你自己不想要去做的事，或者是说真的利用了你在生活里面你的好，也就是说其实曾经你们相处的那一段过往的期间当中，或者是你曾经在跟他相处的时候，应该是在你事业上的高峰，或者说刚好是你比较有钱的时候，就是你身上比较有一点储蓄，比较有一点积蓄，或者说你可能工作上面是比较好的这个情况，或者是有的人真的如果说当时你的状况不好的话，他反而会一直叫你要给他更多的钱，或者说你可能要帮助他更多，或者是说你可能要给他一些什么样的协助跟回馈。所以呢，他自己在对于你们俩之间的关系当中，他会有很多的对于你啦是有非常多的歉意，或者说是有很多的懊悔，他觉得自己不应该曾经要求你为他做这么多，要求你做到一个连你都觉得很困难的这个地步，或者是说很困难的一个境界，他觉得其实自己不应该曾经用一种人情上的一个压力，希望你做更好，或者是有人会觉得这个人真的有点不太好，就是说他如果说曾真的觉得说，如果说你做到什么样的程度，我可能就会考虑跟你在一起，或者说我们就会有未来这样的一个想法，他会觉得现在他想起来曾经他说出的那些话真的很荒谬，他觉得他怎么可以昧着良心对你讲这些话，然后利用了你在对他的心意，然后利用了你在对说这段感情里面你不应该去承担的这一切。那曾经的他也是因为真的被逼急了，或者说曾经的他真的也是因为被生活中所困，或者是说曾经的他真的是因为受到了生活中现实很多的压力，所以他利用了你，让你来去成为他的挡箭盘，然后或者说让你去承担了他的各种的情绪。那如果说你们真的都跟钱没有关系的话，就表示他觉得当初他不应该让你花太多的青春跟时间还有心力在你们两人之间的这段关系里面，因为他从一刚开始就没有打算跟你在一起，他从一刚开始就只想跟你当朋友，
就只想跟你当成是一个可以一直聊天，或者说可以一直相处下去的朋友，可是他在过往时候却会用一些的方式跟方法，或者是说他接受了你各种对他的好，但明明他并没有想要让这段关系有个结果，就是他真的没有想到，而且他真的没有想要了，然后他又却利用了你在对说你希望这段关系能够达到一个你所想要的那个地步，所以说他会认为自己其实对于你的态度，或者说对于你的方式，他真的有很多的不应该，他真的不应该这么做，不应该去利用了你在对说他的信任，或者是说对说这段关系中的期待。所以他现在心中的话，因为他现在过得很好，所以他才会觉得自己对不起你。但如果说他真的现在过得不好的话，他会觉得你当初为什么没有帮助他更多，这真的很垃圾，有点糟糕。那看你们啦，有人会觉得其实这样的人真的有点太过分了，不知好歹。好，我们看一下下一章，第3章的补充牌是什么？好，第3张牌的话，这边所抽到的是战车牌。好，那这边的战车牌呢，就代表着说，在对于他的角度来说，其实，在他的心中啦，他会认为其实现在，就是他蛮对不起你，但他只会放在心里面。那现在他是对于说，他是有勇气去承担，或者说去面对，或者说去承认自己曾经所做错的那一切，或者说自己曾经所利用你的那一切，或者说曾经所对于你不好的那个部分，但是他却没有想要去弥补于你，这是这个最可恶的地方。他完全没有觉得自己应该去弥补你的地方，那他会认为说，他会现在变成，或者说他现在会愿意去承担这一切的话，也是因为他觉得他要对他的人生负责任。他并不觉得因为他让你过得不好，或者说他并不觉得因为在你身上从你身上拿到很多东西，所以他有对于你是有很多想要必须要去做更多弥补的地方，没有，他只是单纯对于说自己的人生类似像那种走马灯一样，然后去看待或者是说去面对自己人生曾经所受到的这一切。所以他现在比较像是一种对我应该说对他自己内在的内心中的省思，或者是说内心中里面去面对说自己曾经过往所做的那一切。那当然也是有可能因为现在他的人生真的达到巅峰，或者说他人生现在往越来越好的方向走，所以他才会有那种闲情逸致，或者说才会有那种的心思，愿意去重新的看待，重新的去面对自己的人生过往里面所做的各种的种种的一切，或者说谁曾经为了他做了什么。那他其实自己本身唯一好的地方就是他开始会去省思自己做错了，然后心里面愿意去承认。但是弥补的话，为什么他不太愿意，或者说他也依然没有想要弥补的原因是在于说，他会认为现在的自己因为跟你已经是断联的这个状况，所以呢他就觉得不太需要去弥补你，或者是说他觉得其实只要对自己去忏悔的话，那或许你能够内心会感受到他的心意，或者说能够感受到他的忏悔。这狗真是太坏了，狗屁不通的话真的是超气人。好，所以表示这个人呢有点成为渣男渣女的这个特质。那目前啦看起来是比较没有情感的状况，那当然我们还是会希望说后面讯息是可以更多，因为其实有人会认为现在他会觉得你应该过得还不错，或者说你过得其实也不差，那他也觉得你当初也是愿意的，你当初也是乐意的，他当初虽然他可能逼过你，或者说他当初可能对你真的也没有到那么的好，可是也是你自己愿意这么做，那他也觉得也没有到完全对不起你的，他觉得是真的很抱歉呢。因为字卡没有抱歉，只有对不起，所以有人会觉得有点偏向说是抱歉，就是就是表示一点心里面的歉意，但是
并不至于到说有多么的悔恨自己做出这种糟糕的事情，他可能觉得自己真的做错了，对，有点坏，那么越讲越描越黑。好，没关系，因为是在第一趴的部分，我们后面还有2个部分，我们来看一下到底对方还有没有什么话想要对你们讲。好，我们来看看哦。好，那接下来我来看到是，你的臂弯是我的港湾，好，哇，那这个有点坏哈。好，那你的臂弯是我的港湾哈，就表示说，其实对方他有时候还是会心里面会去想起曾经你们所为他遮风挡雨的那一切，然后他心里面还是回味、想念，然后渴望再次拥有。可是呢，我们如果说综合以上前面的话，就表示对于他来说，只有当他真的觉得彷徨无助，或者是说是真的没有人能够帮助到他的时候，他心里面才会那么的想。要不然其实基本上在以平常来说，他不太会去感谢你，他只会觉得哇，感谢你曾经为我做这么多，才会让我有现在的这个生活，或者说我现在的这样的一个状况，但是却并不会因为感谢你而想要跟你有更多的互动，或者说也不会因为感谢你想要跟你有更多的往来。他是一个蛮现实或者说蛮务实的一个人，只能这么讲，就是应该讲现实啊。因为当他真的有需要的时候，他才会想到你。可是当他不需要的时候，他根本就不会想到你。他顶多对你表达感谢之意而已。但他感谢你，或者说想到你，也不会想要做什么，就是想想。因为我们现在是断联嘛，顶多他可能想到你的时候，他就是会去看你的动态，或是会去按你的一些的东西的赞，表示他已经心里面就是想你想到爆炸，他忍受不了了。可是你们看他没有想做出任何的事情呢，他也没有去问候你现在过得好不好，或者说在你可能生病不开心的时候，他也没问你说你现在还好吗，或者说你状况如何。如果说他有关心的话，他也刚好怎么了。那如果说他没开口，那就表示其实他在对于说你们之间的这段关系，他觉得有点不太好意思跟你讲，但他又很渴望你可以感受得到，我就是想有求助于你，希望你可以开口的感觉。好坏哦，糟糕的人。好，来看一下抽到的是这一张。好，那当我抽到这一张的话，就表示说，就是刚前面提到的，在对于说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里面，当他真的感受到没有人愿意帮助他，没有人愿意对他好，没有人愿意相信他说的话，当他彷徨无助的时候，没有人能够给予他伸出援手，当他被别人给指责责备的时候，没有人能够去倾听他内心中的诉苦，或者是说没有人能够站在他的角度去为他思考的这样的一个事情，对于他来讲会觉得内心里面非常的挣扎跟痛苦，然后会让他感受到，如果说有你在的话，你就可以成为我的港湾，你能够为我撑起这一片天，你能够为我撑起这一把伞。然后他会想到说，其实这段关系本来是还不错，或者说是这段关系其实只要他愿意用负责任的态度去面对，或者说他愿意做更好的话，其实两个之间的关系是有机会能够变得更好，或者说是能够保持着联系，或者说也不至于说到两个之间现在的状况变得如此的糟糕。所以当他真的感受到生活中完全不顺遂，或者说真的感受到自己过得不好的时候，他的心中就是会觉得失去你是一件非常可惜、非常惋惜的一件事，会非常希望这段关系是，如果可以的话，是能够再一次的重逢，或者说能够再次的破镜重圆。但是能够破镜重圆跟重逢这个前提之下，是你愿意无条件的对他好，你愿意像以前一样能够帮助到他这么多，你愿意能够为了他去做所有的一切，然后你也是会愿意无条件的继续陪在他身边，但是你的愿意并不会去换来他在对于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之中你所想要的这一切，只是他会希望可以回到过往啊。
对，就是你们过往曾经所为他做到多少的程度，他会希望说你可以再这么做，有点坏哈。好，就看你们个人到底愿意用什么样的角度去看待于这个人，或者是说去面对你们之间的这段关系。好，我们来看一下下一张补充牌的第2张。这边的话，我们所抽到的是命运之轮。好，反正就是像是轮回的意思。好，那这边的话呢，就代表说，其实，他会觉得啦，如果说因为说当他真的很痛苦的时候，当他真的无可奈何，或者说当他真的人生之中走到最低潮的时候，你一定会再一次出现在他的身边，或者说你一定能够再一次带给予他更多他人生里面所希望拥有，或者说他渴望拥有的这一切。因为他会觉得其实你心里面应该是舍不得他遭受到这么多的苦楚，或者是说他这么的痛苦，或者是说他这么的无奈，或者是雅阳会觉得他就是会看准了你的心态，看准了你就是放不下他这件事情，所以他会认为你是能够包容他所有的一切，你是能够带给予他，无论你们曾经发生过多少事情，或者说无论曾经他到底对你有多坏，他觉得其实只要在你面前哭一下，在你面前对你表示点什么，你就是会能够像过往一样对他好，你能够不计前嫌的对于说这段关系，或者说对于他能够给予更多的帮助，更多的协助，那反而在以他的角度来说，并不会因为想要因为在意你，或者是说并不会因为你不计前嫌的对他好，他就会想要对你付出更多，就单纯真的只是他会认为你是愿意站在他的角度去为他思考的，所以表示其实这个人他以某种程度上来说，他就是真的很看准了你的心态，很看准了你这种仁慈之心，很看准了你很希望可以跟他恢复联络，很希望可以跟他维系两个之间的这个缘分。那他自己本身其实也会认为两个人之间其实还是会有机会碰到面，还是会有机会可以恢复的联络，可以破镜重圆的这个机会，这个可能性。那只是就单纯看说这个时间点到什么时候，他会认为其实时间点到的那个时机是在于他可能真的没有人可以帮助他的时候，完完全全连他自己都撑不住的时候，你一定会奋不顾身，会自愿的找他，或者是说会命运会直接安排你们俩之间就是会见面，或者是会让你们俩之间会有个互动的可能性。所以他或许心里面可能不知道是跟你们有同样的信仰吗，还是说他怎么这么的把握呢？这一定会再次的碰到面。好，然后再来看下一张，希望他可以回心转意耶，好烦哦，这个人怎么那么可恶啊。好，我们来看一下下一张。下一张我们所抽到的是，好，两人又忘记了这个教皇啊，有点忘记这个牌子，就是到底要叫什么？这个叫教皇。好，那这张牌的话呢，杨刚开始看可能会觉得有点像恋人，但没有。好，那这边可能就会分两种解释，一个是到底你们问的是不是同性向的人。好，那杨就是给会员的讯息来看看说，就是给性向同性向双的，我们来看看说到底对方曾经有没有喜欢过你们。好，应该说他曾经有没有考虑过跟你们在一起好了。好，考虑过和你们在一起，对，他有没有曾经考虑过和你们在一起，就是因为第一组我们补充讯息是给予说对方有没有喜欢你们，那第二组我们就来看看说到底对方曾经有没有考虑过跟你们在一起，就是在关于性向同性向双的部分。好，那如果说是会员专属的讯息的话，我们来看看说他有没有在你们断联之后考虑跟你们恢复联络，然后在一起。好，就是说他主动来找你们，主动恢复联络，
然后在一起。我们来看，就是这是给予说会员你们专属讯息。那性向同、性向双，就是他考虑过有没有跟你们在一起的这个想法。因为其实在以台面中讯息就表示说，在以他的角度来看，他会蛮希望说两之间是有缘分的，是能够，他还是会依然觉得两之间是有缘分，但是因为在性向同、性向双化，这个人他其实本身是有点在意所谓自然伦理道德里面所呈现出来的样貌。好，那所谓呈现的样貌呢，就表示他觉得画面要有阴跟阳的和谐的程度。简单讲是这样子。对，如果说我们想要再问更细，就是在预约个人的占卜，或者说我们去看一下后面牌中讯息有没有再去补充这个部分。好，那如果说是关于整体的状况来说的话，就表示其实这个人他是以某种程度上来说，他蛮相信命运的。他这个人不一定有信仰，但是很相信人与人之间的缘分，或者说在人与人之间的情感。那当这种程度上来看的话，就表示如果说当两之间没有缘分，他对你没有感觉的时候，无论你做再多，他都觉得这都是没有意义的。他顶多把你放在一个是最要好的朋友的角色，或者是说把你放在是一个非常适合聊天的朋友的这个身份。但是在对说要在一起的这个部分的话，是没有想的那么多，他也没有考虑过说就对你没有感觉的时候，他就是很多事情就变得非常的理智的这样的状况。但是如果说当他喜欢上你的时候，对你有感觉的时候，你说什么他都愿意。所以表示这个人我们不能说他爱恨分明，只能说他这个人蛮容易会因为感觉而去做出一些比较没有那么理智的判断，所以他这人也是蛮容易会依照他内心中的状态来去做一些可能没有那么明智上的决定，就是很活在他自己的世界里面啊，有点像是世界围绕着他转一样，有点可恶，有没有？好，那是关于我们第二趴的部分。第二趴讲的好像有点太久了，我们来看一下关于第三趴，就是说他有什么话想要对你们讲呢？好，第三趴，杨再抽一下。好，那他想要对你们说是想独占你。好，那想独占你的话，这边有好有坏。那有好就是如果说你们等一下看会员讯息，他真的是有考虑过说主动跟你联络，主动恢复联络，然后想要跟你在一起的这个部分，就表示其实会有机会，对方他会可能在断联了之后，然后想跟你们在一起。对，那你们可以去看一下会员第一组会员的补充的讯息，可以一起去做一下参考。好，那如果说他真的以普遍来讲啦，就是前面提到的这个人他在面对你们之间的这段关系的时候，他就是真的会以比较自己的想要占用你的这个心思，或者是说是真的对于你这个人他可能没有那么想要负责任，就希望说你可以对他好，你可以都对他好。对，你不能对别人好，你可以跟别人在一起，但你可以对我好，就是他的状态的话会真的还蛮自私的，或者是说会比较偏向于这部分。对，有人会觉得其实想独占你这部分的话，还是要看你们俩之间的状态，就是说看对于其他的占卜的结果的内容，因为只有字卡的话，有人会觉得可能有点太过于偏颇了。好，那这边的话我们抽到的是正义齁。好，这边的话是托特塔罗牌的正义的意思。好，那就表示说，其实在关系之中的话，杨会倾向于是在于，无论他过去做了什么，他都希望说未来你们是能够包容他这一些他曾经所做的一切，你能够不计前嫌的继续和他有所来往，不计前嫌的继续和他交流，继续和他在一起，继续和他有一个未来。就是说在对于说两个之间的这段关系，会很希望你能够继续的和他相处在一起。对，那相处在一起就有点偏向于说他没有想要跟你在一起，就是没有爱情的在一起，是单纯希望两之间可以像朋友一样在一起，然后你能够继续的对他好。
就算他真的只有付出一点点，你能够像以前一样付出那么多，对他掏心掏肺，他会可能是因为他这个人本身在对说想法上，应该说对情感部分的话，他就是一个比较不容易去付出的人，他就是一个比较不会为了自己所不爱的人，自己不喜欢的人付出很多。他唯一会做到就是他对他自己真心所那种爱情的对象，他真的就会掏心掏肺。但是朋友啊、家人啊，或者是说哥们、闺蜜那一种，他永远都会保留一手，会没有办法那么真心的去面对。所以当对于说没办法真心去对待于那些人的话，他会希望那些人都能够完全对他好。他会觉得其实有点像说全世界的人都欠他一样，这是比较严重的讲法啦。但是也不一定说这个一定是这么想，但是他的心是会往这方面去走，他会不自觉的想要去利用这个部分。所以会建议你们，如果说真的已经断联的话，也不要太过于把这个人看得太重要。好，再来抽到是钱币皇后。那钱币皇后就代表说她本身的性格的状态的话，她会比较倾向于说是，只要是在她的共同生活圈中的人的话，她会愿意花心思去经营这个缘分、这段关系。但是如果说只要没有相处，或者说并不是她的生活圈中的人的话，她其实就也不太会花太多时间在那个里面。他这个人容易会对于比自己弱小的人事物会产生一种同情心，或者说会产生一种很在乎的感觉，可是他却也不太会想要继续的相处下去，或者说也不太会想要的经营这段关系。所以当你们已经断联这个状况的话，就是对他来讲，他就是把你们想的比较淡淡的关系。但如果说有一天你们真的恢复联络的话，那么他就会有考虑是不是要可以跟你继续延续这段关系的这个缘分。所以就是全在于说，你们到底对他来说，你们到底有多么的有利用价值。两个都把第二组讲的好像对方在利用你们一样，你们会觉得很讨厌。好，那再来我们所抽到的是宝剑九。那宝剑九就代表说，他可能会有点去故意忽略掉你心里面的不好的感受。如果说真的没有缘分再次碰到面，再次有机会跟他相处在一起的话，他会有点刻意去忽略你在情感中的需求，会有点像是想要利用你的这个想法跟状态。所以你们要稍微留意一下说，这个人到底后面他会不会跟你们道歉，或者说会对你们表示一点什么，还是说会希望能够做点什么来去挽回你们之间的这段关系。其实他心中是有那么一点点的纯洁纯真的想法，但就是会因为在现实层面中的因素，或者说现实层面中的考量，或者说你的态度，或者是说他在对说现实生活中的压力，就会去影响到那些的心思，或去吞噬了他最纯真或者说最善良的那一面。所以你要说这个人他到底是不是真的对于你们有这些的抱歉的感觉的话，洋洋会认为其实偏少啦，比较多其实他自己也是愿意去沦陷在这样的一个情境当中。好，那这句话呢，就是以上选到这组牌组的讯息，希望对你们会有所帮助。那如果说对你们有帮助，或者说让你们觉得有所共鸣的话，请记得帮洋洋订阅、按赞、留言、分享、开启小铃铛。那如果说有需要预约个人付费账户的朋友，在影片左上方有洋洋的联系方式。那如果说你们是会员的朋友，请记得去登录你们的账号，然后去看一下专属于这支影片所给予你们会员补充的讯息哦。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喽，拜拜。我们来看到选到最右边第三组牌组的朋友，那么在验证牌的地方是你们想要对断联中的他说什么呢？好，那想要来为大家抽第一张牌，这边的话我们所抽到的是圣杯王牌。那圣杯王牌就代表说你想要对他讲，无论是发生了什么样的事情，或者说真的过了多久，你依然呢还是在对说这段关系是抱持着一个很高度的期望、期待，希望两个人之间的关系是能够重新开始，你们两个人之间的情感然后延续继续两个人之间的这个缘分。
所以意味着呢，选到这组的你们本身在对于这个人这段关系，你们还是依然的还会想要继续待在这个人身边，然后你们还是会想要可以和对方有一个结果，有个未来。所以呢，以这3组之中的话，选到第3组的你们是最应该是说是最想要和对方在一起，或者是说是最想要和对方有个未来，还是依然着很爱对方，很明显的一组。那另外的解释也可以是说，你们想让对方知道，其实现在你们可能已经有一个新的对象，或者说有一个喜欢的人了，所以你们也并没有太过于完全的在乎于对于他的情感。这是在对于说，如果抽圣杯王牌，以大众占卜来说，会有这2个解释啦。因为我们现在只有看到第一张牌。因为如果说以圣杯王牌的第2种解释，就代表说你现在可能心里面有个另外喜欢的对象，有个另外一个喜欢的人，或者说有另外一位会让你想要去专注于在一段感情中里面的那一个人。那个人的话，现在已经完全占住了你的心思，所以你可以很大声或者说很明确告诉那个你现在可能想要对断联中的他说，我现在有个新的人了，新的对象了，那对于你我已经没有那么多情感，顶多对于你我只有在意，或者说我只会祝福你而已。我很想跟你分享我现在所遇到新的对象，他对我也很好，或者是我现在遇到这新的对象是非常能够让我感受到爱的感觉。所以当你们的现在这样的一个处境当中的话，在面对说自己的情感，你是懂得去掌握，或者说你也非常的明确知道什么样的情感或者说什么样的人才是你所想要的。那这样不管说你们是属于哪一种的第一种或是第2种情况的话，那都代表说你本身在对于这一份的关系这样的一个感觉，你依然呢是还是有，就是说3组里面你是最想要见到对方的一组，因为你们情感是算是最多，然后是最丰沛，也是最丰满的。好，我们来看一下第2章。第2章的话，我这边抽到圣杯光，哇，你们很多圣杯耶。好，那圣杯光就代表说，你们在对于说这段关系的话，对于说这个人，其实你想跟他讲说，你是有那个能力，是能够照顾得了他，或者是说你是有办法，是能够去支撑着你们之间的这段关系。那洋洋不太确定说选到这组的你们，如果说你们是选择断联中的那一个人就是由你们去主动断联的话，你们其实本身在对说这段关系，你们依然是抱持着一种有点后悔，或者说你是很希望可以去弥补他，然后是很希望可以让这段关系是有个改变的机会，或者说能够让对方看到你其实也是很在意着他的。所以说你在对说这段关系，你依然是抱持着一个非常高度的，或者说非常期待希望能够跟对方有一个重新改变的这个机会，或者是说是希望自己在未来是能够去弥补好本身在对于说这段关系里面你一直都想要去做的这件事情。就是说如果你是主动断联中的那一个人，你希望可以用自己所有的一切去弥补他，你希望可以用自己往后的人生为了去照顾他。好，那如果说你是被断联中的那一个人的话，其实你是就代表说你会愿意去包容对于说这份感情里面他所做出任何不好的一切，那你依然心里面还是会想要去照顾着他，或者说你会有一点如果是被断联中的那个被断联的那个人的话，会特别的想要去掌控着这段关系中的一个发展，或者是说如果说真的可以断联的话，你会非常希望当他有一天回来，或者说回到你们这段感情里面的时候，你会明确的，或者说你会想尽各种方法，就希望是能够去掌控的这段关系。但是你掌控只是因为你是曾经失去过，所以你会希望自己之后跟他相处的过程里面，你是能够在一段感情是能够受到有所保障的。所以这边
被断联或者说主动断联的人的话，你们的做法会稍微有点不一样，然后那个占有欲的感觉也会稍微比较不太一样。好，然后再来就是你们或许是因为在断联这段期间，你们的人生受到一个蛮大的启发，或者是说在对于感情里面，你们呢更加知道说自己到底想要什么，或者说自己所在意的是什么。所以因此呢，在对说面对这个人，或者说面对说这段关系，你们其实反而是抱持着一种愿意去包容对方的心态。那也是代表着你们自己本身在对于自己的状态也会知道说，可能自己在过往真的有做错一些什么事情，或者说自己在过往真的有些地方是你可以做得更好。所以你会希望因为自己的成长，自己的改变是能够让他一起看到你的改变，能够让他一起去感受到你的不同。所以你会想要对他讲说，你愿意用你无止境的耐心去对他好，或者说你愿意用更多的耐心去经营你们俩之间的这一段的关系，这一段的缘分。好，那我们来看一下第3章。好，接下来第3章所抽到的是权杖2。好，那权杖2呢，就代表说，其实在选到这组的你们的话，或许洋洋会认为说，如果说你们真的还没有被对方给拉黑的话，就是你们可能还有他的联系的方式，那你们其实心里面蛮犹豫、蛮挣扎，自己到底应不应该主动去找他，或者是说自己应不应该主动的去经营你们这段关系，或者说你想要明确让对方知道你现在心里面很多各种的想法。你会希望可以透过自己的真诚、自己的态度，或者说自己的行动、行为，来去感化他，来去感动他，让他来去愿意接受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一个不一样的结果，或者是说一个全新的未来，或者是关系里面希望可以变得更好。那如果说你们是已经被对方给拉黑，或者说你主动去封锁对方，反正就是跟对方之间的联系是已经没有任何的机会，或者是说两之间的互动上面是比较难以有联系的可能性的话，那就代表着说你在对于这段关系，你其实很犹豫、很纳闷，或者说你心里面会稍微有一点点的想说你到底该如何去找到关于他其他的联系方式，或者说你是要解除他封锁，或者说你是不是要主动的去经营这段关系，又或者是不是要透过别人来去传达你想要见到他，或者说想跟他再谈最后一次的这个想法。那就表示说你自己本身在对于想要见到他这件事情的行动力是非常高的。那洋洋会觉得不知道是不是有人是可能准备要出国，还是要准备去别的地方，希望可以跟他再讲出最后一次沟通，或者说你可能遇到什么样的事情，所以你希望可以跟他有个最后一次两人之间面对面，或者是说真心对谈的这个机会，会希望可以把过往在情感或者是说一些的误会，或者是自己的想法，可以明确的表达，明确的对他讲，明确的让他知道你到底心里面是怎么想的，然后你想问问他，在这段期间里面他有没有想你们，或者是这段期间里面他对你们的感觉，对你们过往的事情，他有没有什么样的话想要对你讲，或者说什么样的互动是愿意给你一些的回馈的。所以其实看起来选到第3组的你们本身在对说这段关系，你们依然保持着一个非常高度的情感，非常高度的期待，会希望说关系是能够有不一样的结果，或者说是能够有所改变的这个机会的可能性的期望。好，以上呢就是选到第3组牌组朋友你们验证牌的讯息。那如果说有符合，或者说让你们觉得有所共鸣的话，我们就来继续往下看。我们来看到选到最右边第3组牌组的朋友，那么断联中的他会想要跟你说什么呢？好，那我们来为大家抽第1张的字卡。好，这边话所为大家抽到第1张字卡是我不想再听了。
那这边的话看似乎虽然不知道说洋洋不知道说你们发生了什么样的一个事情，不过看起来似乎对方在对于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的话，可能会有一些的事情他不想再知道，或者说关于你的任何事情他开始会有一点避讳，不太想再去有任何的接触，或者是说如果说你真的很希望可以去质问他，或者说可以问他他目前状况啊，或者是说可以了解到他的情况，或者说你希望可以把你的心情让他知道的话，那么其实对他来讲的话，他会认为其实这一切都是已经没有那么必要了，或者是说并不是那么重要的事情。所以对于目前他来看的话，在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当中，他就会认为他已经不想要再听了。那当然这只是在字面上牌卡意思，那我们来继续往下看，塔罗牌会有什么样的讯息是要就是要补充给予我们呢？好，洋洋的为大家抽第一张的塔罗牌。这边的话我们所抽到的是这个钱币5。好，那这边的话的钱币5呢，圆盘5就表示说，其实当他在对于说你们俩之间的这段缘分里面，他认为当已经过去的东西就是已经过去了。那现在已经既然断联的这个状况之下的话，他也希望说你也是能够去接受关系现在目前是已经走到这样的一个局面，或是说希望你能够去理解有些的东西并不是当你越去努力就一定可以达得到。他知道其实在过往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里面，你一定付出了非常的多，你努力的去打动他的内心的世界，你努力的希望可以让他去明白你到底有多爱他，你能够给予他什么样的未来，或者你能够给予他在一个关系之中很重要的承诺。但是对他来讲，他在想到你们之间的这段关系，或者说想到你的那些付出，他是因为其实他的心中其实会有一种偏向于排斥的感觉，或者是说有一点不太想要去接受你在对说他的好。因为其实你对他好的话，洋洋不太确定说他到底有没有真正的接受，但至少可以知道说，当你们接触的每一刻，或者你们对说这个人的每一次的好的话，其实以他角度来说是蛮有压力的，或者说会让他觉得并不是那么的好受，或者说会让他觉得并不是那么的开心。有可能是因为你们所做的每个好是没有到他的心坎之中，又或者是说你们是没有对症下药，是以你们觉得的方式对他好，但是以他来说，他要的是以他想要的那个方式对他好。那当这两者之间的差异的时候，就会很明显对他来讲造成是一个他比较不喜欢的，或者说他也不想去面对的，或者说他可能也不想去处理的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所以目前以他角度来说，既然两个人之间是已经没有任何的联络，或者说可能也没有互动，或者是说也没有可以恢复联络的这个迹象的话，那他也会希望说你能够去认清两人之间是已经没有可能的现实了。那这边的话就不确定说是不是因为你们俩之间的这一段关系之中，你是有透过别人的方式来去找他，还是说你有用你自己的方式想办法去得到他的任何的音讯，只为了希望能够去吸引到他的注意力，或者说只是为了希望能够去促进两人之间的关系的话，本身这件事情对他来说并不是很重要的，或者是说对他来讲，他会觉得其实这个会有一点过度的干涉他，或者说有点打扰到他了。所以其实他本身现在想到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的话，他其实会抱持着一种真的蛮排斥的心态，但是他心里面依然还是蛮认可，或者说蛮感谢你曾经所对于他的任何的好的付出。可是这些好的付出却不会足以让他想要去选择你们这个人，或者说也不会想要选择让这段关系是能够有往前进的这个想法。好，我们来抽到第2张的补充牌。这边的话我们所抽到的是宝剑10。好，那当出现宝剑10呢，就意味着说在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的话，他就是他如常讲的，你们这段关系当已经走到一个结束的局面的时候，他也希望说你要去认清这件事情，认清这件现实。他知道你一定放不下，他也知道你其实真的没有办法完全的去
真的去放下这段关系，那你还是会经常想到你们之间的这段关系。他认为其实你也不一定说真的要完全忘记，你可以选择放在一个心里面很重要的位置，或者是说你可以放弃这段关系，然后去喜欢上别人，他都是很支持，也是蛮希望你是能够这么做的。但是他就是不希望说你继续把那么多想法，或者说把那么多对于情感中的期待，或者是说会希望这段关系是有更多互动的这个机会，或者是说不断努力吸引到他的注意力的这一些的作为跟想法，不断的使用，或者说不断的想着，他学习这件事情对他来讲会比较有压力，或者说也是他不太想要去面对到的。然后再就是有可能心中所想这个人的话，如果说在你们认识那段期间，他本来就已经有其他的对象，或者说本来就暧昧的人的话，那他也是会希望说，他想告诉你，就是他就是已经想要选别人了，他就是真的从来都没有想过要选择你。那他也希望说你能够去认清这件事情，这是第一个解释。那第二个解释是说，他希望说你可以选择别人，或者说他希望说你可以去过你想要过的生活，去过你想要过的日子，并不需要再把太多的心力时间放在他这人身上。他希望说你能够是真正的放下你们俩之间的这一段的关系。然后第三种解释的话，洋洋会认为就是他希望，如果说真的你要他讲明白话，那下一次他就会讲得非常的狠心，而且他会直接讲得非常的明白明确，讲到让你觉得心寒的这样的一个状况。所以呢，以他的角度来说，其实你要说他不想念你们吗？其实他心里面是蛮为你们着想的，只是在你们俩之间在对说这段关系中的一个期待的话，很明显是不太一样的。如果说两之间其实所要的东西也是不太相同的，所以当一段关系是没办法达到一个共识，或者是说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又是以这样的姿态相处下去的话，那其实对他来说并不是那么的有意义，或者说其实他也会觉得会耽误到彼此的时间，或者说耽误到彼此的青春。但最主要他其实心里面就想要告诉你说，请你不要再那么执着了。他希望说你可以去放下，你可以用另外一种的想法去想着这段关系，就算你把它想很歪，他也觉得没有差。因为他的主要目的是希望说你能够去放下对说这段关系中的各种的想法。好，我们看一下第三张的塔罗牌。好，那这边的话呢，我们抽到的是节制。好，那这边的话呢，其实就代表说，在对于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来看的话，他会觉得其实有很多的东西也是不一定要让两个人要有一个什么样的，就是他不希望两个人会因为自己去找自己所想要的东西，然后去伤害彼此，或者是说去造成彼此之间的这段关系很大的一个误解，或者是说去伤害到彼此之间的这段情谊。其实以他的角度来说，是真的还蛮希望是能够跟你们之间的这段关系是保持在一个适当的距离，然后可以过各好彼此自己的生活。虽然这张牌有点像恶魔，真的蛮像恶魔。刚刚洋洋有点想说这是恶魔还是塔，然后也是要看到下面的字啊，就是原来就是节制牌。对，好，那这样的话呢，其实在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里面，他知道说，其实他也觉得跟你还蛮有缘分，然后觉得你们俩之间，如果说不谈论到关于情感的这个情况，或者是说没有谈论到在关于爱情的这个层面的话，那么他觉得两个人应该是蛮合得来的。就是说，他觉得其实两个人有一个共同特性，就是都是一个自私的人，或者说都是以自我着想的人，或者是说在关系之中都会是以自我为中心、自私，然后都只想到自己，然后只专注于说自己所想要达到的那个目标，然后会忘记去考量到他的感受，然后忘记体谅到他很多的想法跟他的立场。但是在这个
他却没有其实他自己是没有发现到说，因为你爱他，你喜欢他，所以你才会希望关系有个进展的这个机会，所以你才会一直很专注在这件事情上面，你只是执着在这个点上，但他却会认为，其实他只是想跟你当一般的朋友，或者说没有想跟你发展关系，没有想跟你进一步的交流交往，他只希望说两之间关系可以维持在这个当下的状况，或者说只想维持在一个适当的一个距离。只是因为他忽略掉这一点，所以才会有一种责备你的感觉，或者说他才会用一种比较是让人觉得不舒服的方式跟你相处。所以你一定会觉得，其实在你们俩之间相处过程里面，你常常会感觉到这个人其实有点难以捉摸，或者说他讲出来的很多的话里面，当你认真去细想去推敲，你会发现到其实这人讲话的内容中有很多的奇怪的点，或者是说你觉得想不透的那个部分，然后你会觉得他好像什么事情是隐瞒着你，你的直觉又会告诉你说，好像这个人其实真的根本不喜欢自己，但是你的心智、你的心魔执着了你想喜欢他这件事情，你却忽略掉了你的内心里面告诉着你，这个人其实对你的感觉真的就还好，或者说这个人对你的感觉真的就是当朋友。对，所以很明显就是说，以他的角度来说，他真的会觉得两之间当朋友是非常 OK 的，也是非常合适的。但是如果说真的要当像恋人一般的话，他觉得其实个性上真的非常不合，或者说两之间互动上面真的有很多蛮卡的地方。那他也其实也蛮希望说你能够去认清，或者说能够去明白这件事情。好，那这样的话，其实在第一趴的部分的话呢，其实看起来对方的他的心思基本上啦是蛮明显的，然后也是蛮确定，他在对你的感觉的话，真的是就比较偏向于朋友一般，或者说比朋友再更冷淡的感觉，就感觉好像，这段关系之中好像都是你一个人一直不断的在付出，然后你一个人在演独角戏。洋洋会很心疼你，如果说真的是这样子的话，真蛮让人觉得难受的。因为洋洋是有碰过案例，就是表面上那个人跟他很好，但是然后对方也一直觉得好像很相信他说的每一句话，但事实上他们俩之间从来都没有太过密切的单独相处的机会，或者是说他们比较难可以约出去。那其实后面发现他心中所喜欢的那个人根本就是有在认识别人，或者是说从来都没有考虑过他。对，那他反正是被利用，然后就是不断的付出他的金钱，付出他的时间，付出他的心力。那当那个对象他遇到不好的事情的时候，他就会来找这个一直很喜欢他的这个人当事者，去想要得到更多的爱。但其实当那个人他有遇到别人新的对象，他又把那个人给抛弃，他又对那个人开始异常的冷漠，所以他们就是会属于在那种忽冷忽热的一个状态。那后面才发现说，原来那个人就是当事者，一直以来都是被当成备胎，永远当不了正宫。好，我们看一下第二张的字卡所抽到的是为什么你不明白。好，那为什么不明白，就表示说有可能对方已经曾经有跟你讲过很多他的想法，或者说在对于说这段关系之中他的认知，或者是说他认为这段关系里面应该以什么样的方式相处，以什么样的方式走。那他有希望说你是能够明白这件事情，他已经做这么明确了，那为什么你还是没有办法去接受，或者说没办法去体认到关系已经比较难以有进一步或者说发展的这个机会的这个状态。好，看起来其实这个人他就是心已经很就是真的已经放下了不知道你们放下了吗？有人会希望说你们已经放下，不然其实还一直在意这个人的话，会认为是蛮可惜，就是浪费你们青春，或者说也浪费你们很多个人的时间。好，那这样的话我们所抽到的是宝剑王牌。好，那宝剑王牌就代表说，你看这个在滑雪嘛，所以表示说其实滑雪是非常的危险。那他会认为说，其实他所对你做的每一件事情，或者说所和你说的每一句话，或者是说他所做的每一个动作，所做的每一个决定，其实对他来讲，他都是有一种在搏命的感觉，
或者说他就是在尝试着让你去明白，其实他也知道说你可能比较不会去领悟出来，所以他有时候会故意用一种很多的方式去刺激你，用一种比较激烈的方式去让你知道他对于你真正的想法，或者说对你真正的感觉，或者是说在对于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中，他真正的打算是什么。所以蛮明显，就是其实这个人他会用一种比较偏向于说毁灭的方式来去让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里面，让你去感受。比较好一点的人的话，他会把话讲得很清楚。那比较差的人就是他会用真的毁灭的行为、动作跟方式，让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就是会变得比较尴尬一点。他可能比较不会当坏人，或者是说他也不想要当坏人，所以那他当然就会用不好的方式来去让你去认清现实。他有时候其实会有点偏向于说是让你自己去放弃，除非是你真的都死缠烂打，你一直都真的不肯放弃的话，那么他才会选择是用离开的方式。但他离开之前应该都会有个征兆，例如说跟你大吵一架，或者说会跟你会数落你一番，或者是说会让你知道他对于你哪些点上面是比较不爽，是比较不开心的，或者说会随便找一个很小的事情来跟你吵，然后就把它演得好像很大一样。其实他只是在为让你去明白说他对于你就是没有耐心，他就希望说能够透过各种方式让你去明白知道说他面对你们俩之间的这段感情，或者说你们两个人之间的这个缘分，或者说你们俩之间的这个互动，他就真的没有那么的喜欢。那他也觉得说其实过往的相处过程里面快乐是有，那舍不得也有，但是痛苦难受跟不想要面对觉得压力大的情况也都有。因为他对你的感觉就真的就比较蛮偏向于是没有想要更进一步的想法。中间你们应该会感觉到好像有，但事实上是因为他我想看一下前面的牌。如果说你们前面是感觉有的话，那就表示其实对方他是想要尝试的说服他自己试试看，但是当他越尝试越去试试看的时候，他其实发现到说自己心里面会有更多的排斥的感觉，会反而在对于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会产生更多的反感，所以后续他才会想要做出这种比较激进的手法，或者说比较不会让人觉得很好受的这个决定。好，那在我们所抽到的是权杖6。好，那权杖6呢，就代表说其实在你们俩之间的这个缘分里面，或者说相处过往里面，他心里面是很感受你总是会愿意为了他去做很多可能他不太愿意去做的事情，或者说你们愿意很多事情都是选择去退让，只是为了希望说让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是可以走得更好，是可以走得更长远，或者是说你是能够为了这段关系做更多他可能不太想要愿的事情，所以他其实心里面是还蛮感谢你们，为了他总是会愿意呢站在他的角度为他思考，或者是说会愿意站在他的角度，然后去与身边的人对抗，然后你承担了很多的压力，或者是说你其实为了这段关系真的做了非常多的事情，其实你做这些他都有感念在心，但是他还是没有想要选择你们，或者是说他其实会认为这段关系里面也本来就是有很多的瑕疵啦。其实这边的权杖6看来真的还蛮像权杖7的，你不得不说，也觉得很像权杖7，但它是权杖6。所以有的时候其实在解释牌的话，还是会把两个就是图像还有它本身那个字卡的含义的话，会一起做考量进去。所以呢，其实就是刚前面所提到的，他对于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如果说真的能够当朋友的话，他是真的非常乐意，他也觉得跟你当朋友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所以他其实就真的没有想过跟你成为另外一半啊。他就是会认为其实两之间的这段关系就是真的没有到那么适合，也有可能真的是因为你真的做太多了，就是说你会就让对方有点过度的依赖你们，或者说会让对方没有得到有一种他是有被需要的感觉，就好像他都一直被你保护好好的，可是你却忽略了
他其实有的时候也想要付出啊，或者说他也不希望当那个总是在享受爱的那个角色，他自己本身啦，就是这几种的解释，就看你们是属于哪一种。但是他其实还想跟你讲说，他真的很感谢你们曾经为了他所做的一切，那他也希望说你能够明白，他为你们所做的这些一切，你们可能真的不喜欢，或者是说你们可能真的也不太愿意去接受，但是他也并没有那么的讨厌你们，或者是说他也并没有真的不喜欢你们俩之间的这一段的关系。好，那来为大家抽下一张。好，那这边的话我们所抽到的是力量牌。好，那这边的力量牌就代表说，以他角度来说的话，他其实已经有想尽各种的方式，会希望说用一种比较和谐的态度，或者说以和谐的方式来去改变你们这段关系中相处的模式。所以呢，当他选择断联这件事情的话，是他本来就预设好，是他已经本来就想好了。可是这个想好的这个事情的话，是对他来讲是一个他不得不去做的这个手段。所以他在对于说要去做这件事情跟你们断联的话，他真的想了非常的久，他也犹豫了很久，但他犹豫了再久，或者说他想再久，后面他是决定要以这样的方式去面对你们，去对待于你们。那关系之中的话，他就是把它放在心里面，那就是会用这种方式来去对待你。所以你跟这个人之间的这段感情，其实以他角度来说是从头到尾都没有存在过。以他角色来说，他角度来说就会认为这段关系本来就是有很多的地方是他有的时候真的是他会觉得是他自己太善良了，所以才会让你们可能觉得有所误解，或者说让你们会对说这段关系有很多的误会。好，那看来其实这个人雅人会觉得有点自私啦，那不知道说你们个人的感觉是如何？因为其实蛮明显的，对方在对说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他真的没有那么多的想法，而且他就是真的蛮是以他自我为中心的这个状态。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为大家抽到的第3张的字卡，就是我们最后一张。我选择了简单逃避，所以很明显呢，就表示说这个人他因为可能真的没办法跟你解决这个问题，所以后面只好选择用断联的方式，用断联的方式来去让你明白他对于你的态度是如何，他在对于这段关系中他真正的想法是如何。这一组看起来其实这个人还蛮狠的，就是因为看起来苦口婆心的几率偏低啦，比较多是那种讲人听不懂，那算了，然后就断联了，连你让你准备机会都没有，也是蛮够狠的。对啊。好，我们来看一下为大家抽到的第一张的补充的塔罗牌的讯息是什么。好，这边的话我们所抽到的是星星。好，那星星牌呢，在这边就意味着说，其实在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之中的话，其实他本来是想的还蛮好的，然后他本来是认为其实关系也不至于说可能会走到一个多么不好的状态，或者是说是多么不好的结果。可是很明显就是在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后面，他还是按照他的方式去做选择。那其实星星牌因为含义就通常代表着远距离，然后或者是说远距离的一个阳突然有点忘记了，所以表示如果说当然说远距离牌的话，就代表其他版就对于说会没有任何联系，或者说断联这件事情就是有这方面的想法，或者说会希望说让这段关系可以回到一个他会认为是原本的初衷，或者说他在对于说这段关系里面他真正所想要的东西。那以他角度来说，如果说当有一天你们真的愿意把他当成朋友了，你们真的愿意以朋友的姿态，以朋友的身份，以朋友的方式面对他，对待他，那么他会非常的乐意。可是如果说你们对他的方式，或者说你们对他的态度依然是很像是你喜欢他这件事情，或者说会依然让他感觉到你是有爱的感觉的话，那么他就会不想要你们俩之间的这段关系，他反而在对于你的话，就是会有很多排斥的想法，或者说他可能就会选择不想要去对待你们好的这样的一个状况。
所以其实这个人他算是有一种想得蛮透彻的，或者是说他可能真的也觉得他想得还蛮清楚，他自己到底想要如何去面对你们俩之间的关系相处的方式。好，我们来看一下补充牌的第2张。我们今天所抽到的是圣杯2。好，那圣杯2如果说跟星星牌做搭配的话，洋洋会认为有2种解释。第一种解释就是他会认为说，在你们俩之间断联之后，你应该会选择别人，你应该会选择跟别人在一起。那他就会觉得心里面比较没有那么多的压力感觉，或者是说他会认为这样子他也感觉比较轻松一点。然后第2种解释的话，就表示说很有可能呢，他会选择了别人，就是说在跟你分开断联了之后，那他会选择别人去跟别人在一起，然后就可以用这种方式来去打击你的信心，或者说来去让你相信说，我们俩之间关系真的不可能了。那也希望说你能够去放下，能够去放弃在对说这段关系中的一个执着。对，那曾经这个人他也是真的蛮认为说两之间相处应该算是蛮不错，是能够互相分享心事，或者说能够在交往上面互动上面是会还蛮不错的。但是杨会认为其实最大的几率有可能是来自于说他可能真的本来就有其他的对象，本来就有其他在考虑的人选，只是不知道说你们到底知不知道这件事情。如果说你们本来就知道的话，那你们真的是能够选择去放下跟放弃，因为他就是想选择那一个人。但是如果说你们真的确定他就是原本就没有其他的对象的话，那就意味着他在跟你分开之后，他就是有遇到一个让他觉得是很喜欢的那一个类型的人。好，然后再我们抽到的下一张是权杖7。好，那这句话权杖7呢，就代表说，其实在关系里面啦，如果说有一天你们真的想要求助于他，或者说有一天你们真的会希望能够得到他帮助的话，其实他依然还是会蛮乐意跟你们互动，或者说在给予你们一些在生活上的帮助，或者说生活上的协助。可是如果说偏向感情，他可能就不会。然后第二种意思就是说，其实当他遇到那个现在的那个对象的话，其实那个对象呢是能够照顾到他很多他的内在的世界，或者说能够去安抚他内在里面许多的混乱的感觉，或者是说空虚的感觉，或者是在对于情感上面有很多让他感觉到比较孤单的那一面。因为其实看起来他跟那个人之间的感情，他会觉得比较深刻，或者是说比较觉得刻骨铭心。他会认为其实这个一切是你比不上的，也是你们这段关系是无法媲美的。所以很明显就是他会认为说，那个新的对象比较能够带给他恋爱的感觉，或者是说是比较能够让他感受得到自己在一段关系里面是有被需要的，或者是说是能够被照顾得到的，或者说是能够找到自己的定位，或者说能够感受得到其实对方也是非常需要自己。因为你一直爱一个人，可是你却没有让对方有机会去表现他自己可能想要在乎你的这个部分，或者说他在对说这段关系上心的程度，你反而就不断的付出，其实久了他也会不珍惜啦。所以对他来讲，有可能那个人也没有到那么爱他，或者说那个人是刚好用一个对的方式跟他相处，所以他才会刚好整颗心都在那个人身上。那现在他就是宁可选择去和对方相处，和对方互动，也不太愿意跟你有相处，或者是说这种互动的想法跟机会。所以其实他的意图上面是真的还蛮明显，跟他的想法上面也是蛮坚固的。好，那这话呢，就以上选到这组牌组的讯息，希望对你们会有所帮助。那如果说对你们有帮助，或说让你们觉得有所共鸣的话，请记得帮洋洋订阅、按赞、留言、分享、开启小铃铛。那如果说有需要预约个人付费账目的朋友，在影片左上方有洋洋的联系方式。我们就下次再见喽，拜拜。